普及们 TV 以连接日本与世界为理念，积极推广日本的魅力到全世界。今天普及们 TV 为了表达日本的谢意，将颁奖表彰2017年对日本及世界文化做出促进交流有贡献的创作者及艺人。对，在这一年度其实发生了很多大小事情，大家不管是拍影片啊各种作品，所以我们即将要来颁发几个奖项。所以我们第一个奖我们要颁发，第一个奖项有什么呢？慧彤来看一下我们的最佳创作者奖。我们得奖的是Liu TV， 请 Liu TV 六级 UMA 上台领奖。恭喜我们的 Liu TV！ Liu TV 不断中每天上传以日本教学组日语文化传遍全亚洲。让全世界的观众对日本文化产生兴趣，是连接亚洲及日本文化交流最大影响力的频道。给 Liu TV 一个热烈的掌声。穿得很帅哦，六。怎么样？我是这衣服是我来日本之前晚上9点买的，只花了1分钟，没有啦，是刚刚买的，好，请六 TV 跟大家说一下你的感言。感言，很激动。没有想到自己可以得到这个奖，最佳创作者奖。天哪，我可以吗？你可以的，没有悬念。可以吗？我还在努力吧。怎么样，优马？觉得可以的，给他一个热烈的掌声。你们觉得可以吗？谢谢各位。因为平时都是自己一个人，我们两个人拍影片的，没有在这种场合过，所以要把今天这一刻记录下来。对，所以真的不知道说什么，真的很感谢大家一直的支持，我们会尽全力带给大家平时你们看不到的日本，我们的生活。好，我们就尽情期待你们的作品。来，你有什么话要讲呢？这一年我觉得。的一年，因为我们能够参加这个 Cool Japan TV 的活动2次，还有我们可以结婚了，对我们来说很特别的一年，真的很感谢大家。恭喜 Liu TV！ 对吧？你刚刚还在问我说，你不知道说什么，你能不能只说谢谢大家，我爱大家？结果他刚说了一大堆，好感动，好厉害，有感而发。好，真的是谢谢大家。好，我们恭喜 Liu TV 获得最佳创作者奖。第二个奖项是飞跃新人奖，得奖者是。中二少女，哇，请上台领奖。以日本中学生的形象在网络上制作一连串日本二次元文化内容，将日本文化结合台湾年轻人，迅速去串起的新生代网络力量。奖的肯定，非常的雀跃，很紧张。对，我没有在这么多人面前，还有这么多摄影机面前讲话，所以现在有点紧张，但是真的很开心。谢谢大家，谢谢。恭喜中二少女，给他们一个热烈的掌声。下一个奖是什么奖呢？慧彤，我们要来颁发我们的评审员特别奖。得奖人是。
们的 Tony TV。 Tony 请上台领奖。Tony TV YouTuber 音乐人两性心理学家，多才多艺人气迅速上升中的网络影响力，2017年与 Cool Japan TV 合作出演日本最大音乐祭典 Summer Sonic， 为日本及亚洲音乐文化交流做出了贡献。喂 ，Hello， 大家好，我是 Tony，我想要跟大家很有活力的打个招呼。大家好，我是 Tony。再热烈可以吗？大家好，我是 Tony。OK， 好，那很开心今天可以来 Cool Japan TV 得到这个最，我是什么？最佳评审，最佳评审员奖嘛。然后真的很荣幸，然后一直以来跟大家一起成长，有很多老面孔，还有一些。看了两年多的频道 ，Hello 新培，我很喜欢你，想跟你打个招呼。好，那就谢谢大家，然后谢谢你们，谢谢，恭喜托尼，接下来的奖项我们将颁发观光振兴奖，得奖人士。猫猫 TV 的猫，请上台领奖。哇，今天穿得非常漂亮。猫猫 TV 主打日本旅游主题，2017年与新飞 TV 合作，日本各大县政府企业进行的内容合作，透过独特的表演方式，推广日本与振兴旅游的魅力，并多次受邀日本全球媒体的报道，是2017年连接日本与台湾最大影响力的意见领袖。我们恭喜猫猫。哇，谢谢科教面 TV 颁发给我这个奖。其实我现在真的是从头顶到脚趾都在发抖，非常非常紧张。我都准备了很多，可是我全忘记了。首先，我当然是能够在这边 Cool Japan TV Award 颁奖呢，也是因为我开始做 YouTube。那今年台湾 YouTube 红嘛，其实做 YouTube 才会有现在的我。那我要先感谢一个让我开始做 YouTube 的人。在那边长得非常非常帅气的主持人炫霖，我吗？啊，谢谢。对，他在大学的时候呢，就一直支持我说你一定要做 YouTube 哦。他跟我拍了一个影片说，你一定要做 YouTube， 你不要出现在我的频道，我要你做你的频道，就给我很大的自信。然后还在麦当劳花了10分钟，大半夜教我怎么编辑影片。谢谢，然后我要非常非常感谢，就是网络这个媒体，因为其实我们每个人，我之前听说过，我们每个人一辈子，你只会接触到10万个人一辈子哦。可是因为有网络，我现在猫猫 TV 我们全部有44万个大家，那是一个很不可思议的事情。我真的很感谢，很感谢有这样的机会，可以让我跟平常完全不会认识的人，我们可能在路上都经过而已的人，可以这样子连接在一起。真的非常非常开心，然后我讲太多了，对不起。最后一位，我要感谢的是我妈妈。妈有在吗？妈妈有在吗？她现在在那边。那边啊。对，我要非常非常感谢我妈妈，因为她每天呢，我的影片她都会看10遍。对，平常他都就是不会用网络的人，竟然现在会每天帮我按赞、分享，他还看10遍，所以我要谢谢我妈妈。好，谢谢大家，恭喜猫猫 TV 猫。其实还有家人的支持也是很重要的。接下来要颁发的奖项是最佳幽默奖，得奖的是。
林静。林静上台领奖。林静，台湾知名百万网红，酷炫媒体联合作文案，亲民搞笑的形象在网路上聚集百万人气，为广大粉丝传递快乐，是在台湾代表性正能量大使。2017年，与酷炫媒体合作日本旅游节目，促进日台文化交流。是陈宇谦，是林静师兄的师妹，他给通告刚结束，所以我来代领。给陈宇谦一个热烈的掌声。好可爱，谢谢大家对他的支持，他很棒。好，恭喜林静，也谢谢我们的陈宇谦，谢谢你。接下来的奖项是最佳着装奖，得奖人是亚诺安娜石野信奈。壇上にお上がりください。石野信奈2017年活跃于法国的 Japan Expo、英国的 Hyper Japan、还有台湾的 Super Girl、美国的 Hip Hop、还有其他泰国、越南、缅甸等国模特及歌手身份出演的时装秀演唱会，同时将日本的动漫文化及元素卡哇伊文化传递全世界，促进日本与世界的交流。好，接下来我会充当翻译。大家好，这里大家好，大家好，我不用翻译耶，这句。合ってます。すごく嬉しいです。日本から来たんですけど、こうやって台湾の地でアジアのこういう素晴らしい賞をもらえるのはすごく光栄に思います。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我们下一个奖项哦，事不宜迟，下一个奖项是。文化交流奖，得奖人是Mira's Garden。Mira， 请上台领奖。2017年，日本各县政府、民间企业共同制作观光宣传内容。将日本旅游文化传给大中华区。Mira's Garden 是连接香港以及日本之间文化交流最大的文化桥梁。我要学日文，学日文，然后我就一直拒绝，从来不学，然后也没有特别喜欢什么日本的明星，然后日本旅行也没有去过，然后很幸运的这一年，就是得到了很多机会，然后可以去日本啊，然后旅游啊，然后甚至就是日本的大分政府也邀请我，就是做他们的旅游宣传这样子，
然后最近也很高兴可以参与到名字的 MV， 然后可以就是参与了一角这样子，然后就是感觉我的人生啊，越来越多日本的文化进来了，然后很开心身为香港人，然后我自己本来是喜欢韩国嘛，一直做韩国跟香港的交流文化这样子，然后现在多了日本，然后现在人也在台湾，然后希望以后可以就是越来越多机会可以把各国不同的文化再做一点交流这样子，谢谢大家，恭喜 Mirror's Garden。 接下来的奖项是，紧接着我们要颁发最佳表演奖，得奖人是Michio Ho。请上台领奖。Michio Ho以精彩的歌舞表演感动亚洲各国的粉丝。2017年夏天出演日本最大的音乐祭典 Summer Sonic， 将亚洲的音乐特色带入日本，并以性感的舞步及歌声获得日本众多粉丝的支持，为日本与亚洲音乐做出了文化交流的贡献。Hello， 大家好，我是 Michio 何念慈。其实我看不太到你们样子，因为太亮了。然后今天其实非常感谢 Cool Japan TV 给我这个奖，然后也感谢 Cool Japan TV 让我有机会表演给大家看，然后当然还有谢谢，要谢谢非常多人，然后要谢谢 Akamine san、 Zenodo san 还有 Shanley 让我可以接触日本更多的文化，然后还要谢谢马来西亚最老的网红 Nambi 黄明志，然后还有谢谢还有好像我爸爸跟我就是照顾我的生活起居，然后任何事情都要帮我的狗屁，然后非常开心可以得到这个奖，谢谢大家，恭喜恭喜你七友后。最后的奖项是最佳作品奖，我们得奖的是黄明志很恶作雅思的 Tokyo 2020，请上台领奖。黄明志《恶共牙声》Tokyo Bon 2020这一个作品，以独特的切入点日式英语制作音乐，将日本文化及观光一并融入作品，并在短时间内在全世界掀起一股很火热潮。皆さんにとてもいろいろなことを教えていただきまして、来年は私も日本のいいところをもっともっと皆さんに伝えていきたいと思っております、よろしくお願いいたします。こんにちは。你说日文。大家好，我是黄明志。很高兴拿到这个奖、yeah. 很好的中文，给个掌声、yeah.中文进步耶、yeah. 这个中文发音发得蛮标准，没有标准，对，哎，哎，不要开玩笑，
感谢酷姐 Pan TV 颁这个奖给我，然后很高兴这次能够跟酷姐 Pan TV 跟日本有这个交流，有这个作品，因为之前很多作品就在泰国啊、哪里、马来西亚、新加坡那边玩，然后他们就把我弄得整个好像泰国人一样，然后就有日本人问我要不要要一起来合作，来做一些关于日本的东西，然后就很高兴有这个合作的机会，让我去到日本，然后吃到很多很好吃、很好玩的东西这样子。然后，这个是应该是日本颁给我的第二个奖，第一个是关于电影的，就是以导演的身份领奖，然后这一次是以就是音乐的身份，就是得到日本的肯定，非常感谢日本给我那么多机会合作交流的机会，然后希望，应该说马日两国，有更多的交流啊、哦，因为宣彬也是马来西亚人嘛，谢谢你们，谢谢你们给我这个机会跟二公瑶那么可爱的女生一起唱歌，好、哦，然后这首歌是英文歌，大家还没听的可以上网听一下。对对对，听过了，大家都听过了吧？听过了吗？啊，已经听过了，不用再听了。啊，听过就好了。好，非常感谢啊，明智。哎，这里想要小小的采访一下哦。哎，这首歌在全世界哦，哎，您应该已经有察觉到，掀起了一股本土热潮。在日本呢，有10,000人以上的人已经翻唱了这首歌。哇、wow. 啊，你对这一个现象，可以称为社会现象的这种现象，有什么感想呢？哎，我有两个比较奇特的现象要分享一下。第一个现象就是哦，本舞来自日本嘛，可是全世界最大的本舞季哦，每一年最大型的是在吉隆坡，马来西亚举办，我也不知道为什么会这样，莫名其妙。然后第二个就奇现象是这首歌的现象，就是这首歌。是日本跟英文的交流嘛，是主要是英文歌，然后是日本这样。然后可是有一个地方很受欢迎是印尼，因为很多印尼的那个留言在下面，我也不知道为什么，我到现在还搞不清楚，我很想去打电话去问的，因为很多印尼人在翻唱，然后在翻拍，在玩，然后在留言这样子，我不知道你有注意到我这个问题，很奇怪对。就像之前我唱泰国情歌，我以为泰国人会听，结果台湾人在听一样。你要翻译一下吗？中文 OK 了哦，非常棒，非常好。